嗨各位，我是井川一，你们还记得尼尔吗？是的，这个五年前曾经靠一个屁股就硬生生挤进 PS4 时代最具代表性游戏的系列啊。说真的，我那个时候认真还蛮印象深刻的，是直到最近啊，尼尔手游即将要推出了，当年熟悉的 2B9S A2 都回来了，才熊熊让我想起玩这款游戏的美好回忆。差不多五六年前呢，我无意间找到一部预告片，它里面展示了一个帅气的战斗系统，更奇葩的是，竟然还融合了弹幕射击。哇，这未免也太会尬了吧！当然啦，还有女主兔逼姐姐，那传说级的人设一下子就吸引到我了，马上决定入坑这款游戏。过了几个月，尼尔自动人形正式发售了，这时我才知道这款游戏的奇葩还远远不止那么简单啊！那时不时冒出来的 2D 关卡，七条鱼直接开始跑工作人员名单。还有我好不容易打到真结局哦，游戏竟然问我要不要三档等等超级反人类设定，这是我第一次了解到尼尔之父横尾太郎到底有多丧心病狂的时刻。后来呢，我也发现尼尔自动人形其实也只是横尾打造的这一个宏大世界观的小小一角而已。从嗜血龙骑士三部曲开始，到人工生命，到自动人形，以及最新推出的 Near Reincarnation， 这些都是构成这一整个横尾宇宙的重要部件，所以今天我决定要来简单的介绍一下尼尔三部作各自的玩法、剧情还有联系啊，让即便只有玩过一款的玩家呢，也能看懂自己处于这个世界的哪一个位置。OK， 3、2、1，我们开始。根据官方说法，从最早的嗜血龙骑士开始，其实一切的一切都已经存在于同一个世界观了。但说老实话，光是龙骑一二三的联系就已经非常薄弱，所以这边先让我省略吼。反正你们只要知道这个，说老实话，搞不好比整个龙背系列都还要有名的一部 CG 动画，里面的这位白发姐姐，她基本上就是所有尼尔主角的元祖。嗜血龙骑士一代的最终结局会因为某些原因而将魔法带到现实世界，而尼尔人工生命的故事就是从1400多年过后的西元346年开始。本作是2010年推出的游戏啊，平台是 PS3。去年有推出重制版《尼尔人工生命 Ver 1224747448G》，我想大家应该都是透过重制版才认识这一代的啊。总之，人工生命最简略来说就是主打介于魔法风格的尼尔，讲述主角一个不知道为什么头上顶着三大根公鸡毛的少年尼尔，为了治好妹妹的病而展开的冒险。与本作啊，我们熟悉的尼尔其实差不多就已经定型了，近战加射击的玩法，雪白的人物，灰冷的场景，多重结局，还有两个经典角色可以来介绍一下。首先，艾米尔，对，没错，就是这一颗系列最知名的惊悚头头。自动人形中，他算是一个客串兼隐藏 BOSS 的存在啊，玩家时不时就会看到人家开着他的武器小货车路过我们眼前。但于人工生命呢，我们将能看到艾米尔他整个起源故事，还有凯涅个性凶暴，体内封印着魔物，胯下也有的狂战士御姐，欸，人家讲话还动不动就自带逼声音效啊。2017年，尼尔自动人形，是的，这就用不着我解释了。讲到尼尔这 IP 啊，我敢保证90%的人想到的都只有自动人形，而这确实也不是没有道理的。换上了更漂亮的人设，跟白金合作，搞出了更爽快的战斗。我还记得那年 FF 展场上啊，放眼望去都是 2B 的 cosplay， 至今应该还是我看过最奇迹的，单靠女角人设就撑起整个游戏销量的极端案例。自动人形的时空背景设在人工生命后的好几千年，西元11945年，地球由于受到外星人的侵略，而使人类不得不撤离到月球上，只能派自动人形士兵下来清除那些外星人留下的机械生命体，而我们的主角兔逼还有 9S 的旅程便由此展开。虽然时间线一下就跳了好几千年，但自动人形无论在各方各面都还是人工生命的正统续作，整体继承并加强了上一代的各种玩法，地图变得更大，上一代还显得有点无趣的横版场景，这一次是真的有好几个堪称美轮美奂的场面，以及最重要的白金大型翻修过后变得极其爽快的战斗系统。游戏分成三大主角 2B、9S 还有 A2 的路线，三个角色玩起来都很不同，并且都会
从不一样的角度去深入世界的真相，大幅降低了多周目游玩的枯燥程度啊。本作也有很多承袭自人工生命的角色，这些角色啊，他们隐藏在主线之外的故事，相信对系列粉丝来说绝对是看得令人老泪纵横的。OK， 最后一款我们看到的就是最新推出的 Near Reincarnation。 我知道很多人对于这种改编手游作通常会起一点戒心啊，以为是单纯借 IP 来削钱的，不过大家可以放心，这游戏是由前两作的原班人马制作，那个人物、场景、音乐告诉你无一不是熟悉的味道。这次玩家会扮演一个穿着黑色洋装的小萝莉，她从巨大的建筑中苏醒，发现自己不能发出声音，但好在这时小萝莉受到一个外表看似阿飘的生物妈妈的帮助。哎，是的，你要是没有一个可爱小跟班飘在你旁边，你就不要告诉我你是尼尔的主角。妈妈告诉她你失去了很多东西，于是小萝莉就展开了探索这一座名为牢笼的巨大城堡的旅程，读取每一关武器的记忆来拼凑出完整的故事。本作的设定还蛮有趣的，因为 Near Reincarnation 可以说是把前两代比较偏额外附赠性质不影响主线的武器故事给单拿出来，写成好几篇独立但又有所关联的故事。给不熟的玩家解释一下，武器故事算是系列的一个蛮奇葩的特色，毕竟尼尔是动作 RPG 嘛，沿途肯定是会捡到一堆武器的，只不过这些武器你点开菜单是能够看到每一把武器它前一位使用者的故事或者内心的想法。而且啊，有一些故事哦是真的有点毛毛的，像我至今都还记得 Nias 手上那一把刀的武器故事，我当时读了突然背脊就凉了一下，你们知道。例如游戏的第一章啊，是 focus 在一对于沙漠中流浪的王子与护卫身上，而第二章呢则是换一个视角到追杀他们的赏金猎人姐姐。再来第三章则是跳到更前面，让我们得知这位赏金猎人姐姐之所以会盯上他们的缘由，然后在更后面我们才又会看到王子与护卫实际上是怎么沦落至此的。对，没错， Near Reincarnation 才一整个碎片化非线性的叙事，让玩家自行去拼凑事件的前因后果，整个场景由剪影构成，既看不到人物的脸，提供的资讯也都非常的有限，角色几乎没有对白，全程只有一个旁白告诉我们事件的始末。不过呢，尼尔祖传的无声的悲剧类型的调调依旧被保留了下来，我保证你看到几个段落，听到冈部奇创作的配乐，也一定会感受到跟前两作一样的情感冲击。游戏的战斗啊，采三人一组的半自动指令模式，我会说半是因为游戏提供给玩家的操作其实也不少，每一个角色都有两招小招、一招大招可以自行释放，也有一些属性克制，而且尼尔该有的动作华丽度同样没有缺席。玩这款游戏啊，除了看到更多扩张这一个尼尔宇宙的新面孔之外，当然也有老屁股的回归 ，2B、9S、A2 等等经典人物都将成为你有机会转到的角色。最后关于时间线还有联系的部分啊，我得说官方对于这一块还是属于比较保密的，因为少女跟妈妈的故事哦，目前还看不出与前两作的先后关联性，可是多少还是有一些线索啦。例如赏金猎人姐姐那一章啊，我个人是猜测那应该是在讲像 2B A2 这种战斗用人形最早最早是如何被开发出来的。总之欢迎大家一起来加入寻找线索的行列。OK， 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我是井川一。 Near Reincarnation 绝对是一款正统的系列作，我觉得这游戏有认真的去把前两款的特色转移到手机平台上面，而有很多点是我认为非常巧妙的。这边还有一个好消息要带给大家，只要去玩活动限定的关卡，就有机会获得 2B、9S 跟 A2 的服装，还能够欣赏限定的活动剧情哦。如果你之前就已经有预约的话，还能拿到预约奖励18抽，参与 OB 的玩家也有登录奖励10抽的宝石，你在联动期间登录更可以获得联动武器以及宝石等奖励，完成联动合作纪念任务还会送2300宝石哦，佛都不行，等你来参加。我是井川一，我们下部影片见。この変態野郎が何度も何度もどうやら死にたいらしいな。